咳不停，不止秋冬咳嗽，夏天也咳。到中医诊所就医的民众不少，中医师就分成不同类型，对症下药。夏天的话，很多人会因为吃到一些生冷的，在这个冷气房进进出出的影响，那风寒影响的话，就会造成是一种冷咳。那热咳的话，主要是一些可能他不忌口吃到一些比较辣的炸的，外面曝晒比较多，又少喝水。冷咳常发生在感冒过程中，没有痰，但会流鼻水。热咳会有身体闷热感，夹杂黄绿色的痰。感冒拖太久就会变虚咳，体力明显变差。奏咳则常发生在春秋两季，导致口干、皮肤干燥。中医师会视情况调配中药。寒咳的话，我们会用一些比较温化的方式，比如说可能会使用一些像麻黄啊，或者是葱白啊、干姜之类的这种去温化它的这个寒气。那如果是热的话，也比较清热的，比如说用一些桑叶、菊花的方式去处理。奏咳中医师会选择使用沙参、麦门冬、贝母帮忙润喉，虚咳就补气，使用党参、黄芪，想缓解咳嗽情形，有穴位可以按压。我们两个锁骨头的中间会有个凹陷处，这是天突穴。按的频率的话，大概轻轻的按，就会有一些酸胀的感觉，大概3秒钟到5秒钟就可以放掉。按下会有酸胀感，轻按可缓解。另外，手部大拇指后的太渊穴也可以按压。卸下口罩，咳嗽挡不住，更要调养好润肺止咳。新闻林帅、李建伟台北报道。